谢。Dolores， 打完喷嚏以后，中国人说什么？打喷嚏以后，中国人什么都不说呀。但是打喷嚏在中国文化里有不一样的意义。如果你打了一个喷嚏，可能是有人在骂你；如果你打了2个喷嚏，啊嚏啊嚏，那就是有人在想你。那打3个喷嚏代表了什么？那你可能是感冒了吧？Learn Chinese with Dolores.